受伤的时候，拿点鸡蛋去煮呀，会有效果的。我就是爱弄这东西。你看，还有这个苦胆草，我那边去找了几株来，也准备种在这里，放在归拢在一起的同一管里。大家好，我是太叔。今天我把这个金枝玉叶也都搬在这里一起来。这些蒜芽，人家叫金扇青花。这小吧。刚才是要换，今天风太大了，没办法，我先到海边去看看那个别墅里面，看看有什么好东西给窝一点在里面。走，老太婆，我走。先到这边哈，本来我这个换这边的，现在我看这边不好，改到这边来看看什么情况。给风吹呀，都没什么，都是泥沙里面，都没货。你看，有握东西没握东西，一看就清楚了。这没握东西的，好，头一个空的，在这边有一个，现在就第二个。来，现在就是看这个，今天风太大，有的时候人都会跟它吹倒。哇，现在这路东了，这水的有点冰了，没关系，等下太阳出来了就好一点。两个都是空的，走，那边还有。现在看看这个。嘿，你看，出来了，这里有排泄，你看，哇，坏得很，你看，把我那铁棍都给咬了。好，先换起来再讲。公的还是母的？公的，这叫做小公，这个是越冬的血，这个越冬的明年就是老大哥了。好。我这里搞一个好的窝，跟什么搞跟没有的。是什么小孩？把那个水干的那个丢那边去。这小孩不懂事，你看，把我这个给搬了个水到这边来，睡了，没办法。这小孩子没办法，还好这个没有给他搞事。哇，现在这个里面黑乎乎的，手也不敢去，手套戴一个了，来摸一摸。这旁边有一个洞，我先摸一下看。哇，又是个空的。今天怎么搞的？刚刚抓了一只螃蟹，不管它有没有，房子给它盖好了是最好的，最重要的。好，像这边。来看一下，有点不一样，你看颜色不一样。我这边还有一个洞在这里。哇，蟹在这里，来，趁它还没注意。哇，怎么搞的啊？这么火的，我看有没有红母。再把它的这后面第二个脚抓起来。滑了，滑了，你给滑了。好，滑踩了，这是红母。哇，这是红母，就是小了一点。这个6、7两应该是有，应该6、7两，拿回去称一下看。好，这个红母给绑一下。这个是重点保护对象。这个如果是断脚了，还是什么了，价钱会差很多了。这一斤像这个红的，一斤得有100多块。现在弄好了，再去下一个。刚才那小螺都是小螺，不要。来，看这个有没有大货是最好的。干净净的，一点动静都没有。你看，只有那个
小小的那个老九在里面窜来窜去，哼，我都不摸了，看得很清楚了。白白又浪费一个，又是个抠鱼。今天什么搞的？风这么大，会不会到？太大，人都会给它推倒。走走走，这边。现在看看这个，看起来是不抱什么希望。哎呦！哇哈！你看，还不抱希望。你看，这是什么原因？你看，海蛎壳章鱼给抱在一起了。这边还有那个螃蟹，石头蟹。你看，这什么搞的？哇！哦，原来给它搞死了。哦，还会动，还会动。你看，4个9的还会动。你这个坏蛋，你看，这种是短脚的章鱼，你看这脚就这么一点点长，这种便宜最多一斤30块，跟那个长脚的差很多。这一只跟它一只，他会买了4只，是这一只。它这个光好看，不值钱。这还没死哈，算了，没死就放这里。它海里面它会长脚。它自己会长脚，如果我们拿回去就是吃的，也没多少好吃的，就放这里。它会长脚了，以后就是好好的，又一只了，还不一定还会繁殖后代。哎呦，来了，完美了，转了一整圈过来了，一般的石头也弄了。好，现在是这最后一座，慢慢来，没关系的，还早了。来，看一下，找回去找休息。有皮皮虾，你看，有皮皮虾，这个不很怕，抓起来，看看这里面还有没有东西？这里怎么有洞？一定有螃蟹一个窝里面去，怎么有个洞？哦，原来又是它了，在这里。原来是一对在这里。这石头还是比那个瓦环更重一点。哎呀，好，在这里缓一缓了。回去，现在到家了，到处来看一下。你看，今天就收获就这么多。哼，是章鱼，人吃皮皮虾。这个是小公，这个是红母，这个好看螺，没了。1、2、3、4、5、6，好，6种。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，谢谢大家观看，我们下次再见。